啊，我这么跟你们讲，稳稳妥妥去玩兵，眼光哦，啊，黑皮哦，这一顿下去，你说他能有多厚？你这话讲的拿命赚，买料子，你这吓人的嘛？瑞丽前几天跑到了那么多货，反正几个小目标没了，这一次一个多亿。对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刀。这两天呢，很少去跟老缅收货啊，不是特别熟的老缅，我们都不会去收。为什么？因为瑞丽这一边啊，前两天出了一个事情，就是有一个人啊，把瑞丽的很多石头价值接近于2亿啊，卷跑了，知道吗？所以不是太熟的人呢，我们不会去收，就怕这个料子到时候出问题，知道吧？所以这两天呢，带大家逛逛宾馆，看一下宾馆有什么好货，去淘点好货。美女。Hello 呀。Hello 啊。看一下。看看料子。找什么货？找什么货啊？随便看看嘛。哇，这个东西好，来看一下这个料子，给你们看一下什么叫好东西。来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叫冰呢啊、嗯。但它这个料子的话，这个位置抛了光，看到没有？胶感很好，嗯。但这料子磨身妥妥的，但是不便宜啊，主要是磨心沙。有没有好点的色料呀？色料呀，色料好像还是就这边这几个，然后这个的话也是开窗的。开窗的。对。看一下。看，可以看一下。这边也是刚从外面收回来的。嗯。哦妈嘞，这色有点吓人吧？来看一下，这个色就有点吓人了啊。嗯，我看到两个字，贵，好贵啊、哦！但有裂啊，裂有点多，看到没有？这碎裂好多啊，但种水好啊，种水特别好的料子。看看别的吧。我比较喜欢玩全赌的，你知道的吧？我去，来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料子，木赖的啊，全赌春料，我用的是白光灯啊，给你们讲一下，防光灯打的就吓人了。你有没有防光灯？我给你们讲一下，为什么有些人打春料用防灯，有些人打灯用白灯，这是白灯效果。那我们看一下防灯效果。那这个春它就现在看起来就特别浓了，但是我告诉你们，玩春料一定要打白光，先看一下啊，知道吗？那白光就这样的，防光就这样的，你们看一下，对比一下哪个会更浓啊？来看一下，这就很明显的区别啊，知道吧？所以说大家以后玩春料要小心一点，这个料子。沙是非常细的啊，但就是怕什么呢？就怕这个春，就怕这个春开进去之后太淡，知道吧？种水也还可以，知道吧？就怕这个色太淡了啊。料子是好料子的，搞点精品料。耶、这料子有吓人的吗？价格吓人啊！来给大家看一下，一灯透，小灯泡。来，这个我等一下再看。等一下拿到那边去，这是什么？你看一下，这什么长的？手头料呗。我去，这个莫西沙的，打点水嘛，在这洗一下。再洗一下嘛。这个你经常看货的应该知道，这一打开。哇、我拿到你那边看一下好不好？细看一下。没事，这个也打下去。我挑了两个料子啊，来看一下，这料子不一般啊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后胶啊。后胶呢，它起货啊有翻种水色之说。那这个料子呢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一个实形啊，可能是没问题的，对吧？非常的板正，像个馒头似的啊。然后它这里呢是发了一个手镯圈，运气好的话啊是有这个机会的，知道吧？不是说完全没机会，因为这个料子种水好嘛啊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侧面啊，这个位置很明显有条裂，看到吧？这样看应该能够看到啊。其实这个裂呢它不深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如果说要玩这块料子啊，肯定就是顺着这个裂这个位置把它切掉，然后看下面有没有裂，如果没有裂可以出手镯，有裂可以出牌子。而这个料子关键在哪里啊？第一，种好，种老，而且这个料子肉细啊，这就是最好的啊。我这么跟你们讲，稳稳妥妥去玩兵，就是这么任性啊。好东西啊，就不知道价格好不好啊。这个料子赌手镯的风险，唯一的风险就赌个裂，赌牌子我个人感觉啊，应该是没什么风险啊。一个冰的牌子是很贵的哦。然后裂的话，这里有一点小裂啊，这里有一条，但是我们主要是赌上面这里，赌这一条啊。这条切了之后，
知道吧，它里面没有裂，出手镯，一条手镯就相当吓人了，好吧？有没有秤啊？小秤的话，这个隔壁借走了，要不在这里。可以，你帮我称一下这个多重的，谢谢。嗯，一点八。一点八公斤啊。对，一点八。啊，这个料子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有1.8公斤啊，不得了。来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料子啊，这个料子呢就比较猛了，说实话啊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料子呢，它是一个墨西沙的料子，黑皮，然后呢沙粒非常的细啊。那其实为什么会讲这块料子比较猛呢？第一啊，它是黑乌沙皮壳，我不知道你们见的黑皮鸭灯表现到底能够有多好啊，但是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下这一块，我这是打的眼光灯哦，看清楚哦，眼光哦，啊，黑皮哦。啊，所以说这块料子确实很好啊，从价格上来讲的话，这块肯定会贵啊。等一下可以问一下啊，实行啊也是非常板正的，大家也能看得到。其实为什么说刚刚一眼就能看中这个料子啊？第一，它的这个沙，来，镜头拉近，看到没有？它的这个沙粒感细到真的是没有朋友了。第二，那就是刚刚跟你们讲的这个灯光的问题，来，这一灯下去，你说它能有多厚啊？而且啊，这个料子最关键的是有可能啊会有飘花。这个料子要赌什么呢？赌裂啊，因为不管什么场口，其实你去玩手镯它都是要赌裂的。但是如果从种水上来讲啊，这两个料子从种水上来讲我更偏向于这一块，但是从裂的角度讲的话都不一定啊。然后这个料子呢，它肯定是比那个料子重啊，它有4刀5片。那这个料子还带底色的，看到没有？我这种种水，我这么跟你们讲，开窗一针下去必黑，肉质发黑啊！我称一下多重啊，这个料子是3.1公斤啊，然后可以切4刀5片，有5个手镯位，也就是说有5个机肺啊。那像这样的一条手镯，如果说跟我的预判是差不多的话，一条手镯小中六3开头大概啊。所以说不要动不动就什么啊高斌种啊玻璃种，其实所以说我们玩料子啊，其实在预判的时候就不会把料子的种水预判那么高，知道吗？这个叫玩原石，特别是这块后浆的我都很喜欢这两块，这个也有点飘发，但这个飘发比较少啊，没有这块多。这块其实很明显啊，其实这一灯下去黑皮啊，你们要记住这个是黑皮壳啊。那有的人讲你这个可能还没有后浆的那水头长，大哥，黑皮壳啊，认准好吧？这个不是裂啊，这个是一个翘壳，但是因为脱沙的原因啊，这样压灯下去，这样看着的话有点像裂，其实它不是裂啊，看清楚，它是一个翘壳在这里啊。好东西呀、啊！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去问一下价格啊，老板娘。这两个料子，什么价？说的是这个多少？这个多少？你说一下嘛。这个40。多少？40。可能电筒都差点掉了。这个呢？这个120。你想谈哪一个？两个都可以啊，两个我都想谈。两个都想谈。对啊，这两个都可以啊。谈这个吧，好吧，先谈一下这个。100多肯定是不要的，那你开玩笑的。小六买的。差不多了，这个料子，这要赌的，这个料子要赌肉出不出的，对不对？你报个120多吓人呢。这个肉很细的呀。那也不能说100%嘛，26吧，好吧，26。真不行了。啊？真不行。你不要这么执着。不是执着。老板娘很执着啊。是真买不来，你也不是不知道，现在最近的话，厂一直在打架，买料子也不容易啊。我知道买料子不容易，啊、但是。我是看你的这边，因为你这边嘛，你给料子嘛，价格你也能看得到，你看得到的话，你给都还可以的，所以我不会给你叫价的。能看到26，真不行。那你那个这个要多少？这个最低多少？这个给你20吧。20。嗯，打断腿了已经。打断腿了。那这个最低多少？38吧。38。嗯。你报个120多吓人啊，对不对？38。真的可以了，价格差的不是太远。我再给你加一加很多了。你加一万吧，好吧，27了。不是那一点，这样吧，我自己再看一下。嗯。给你32吧。32。
你看可行不行？哪里？32。我真的没给你叫价。很近了吗？28吧，好吧，我不说了，一口价了，好吧。我说的都已经跟你说的是差不多。这样，你香肠又不大，对不对？可以的话，这个也说了。主要是现在肠料子不好买啊，最近路上有出事了，我们有的货都。不是路上出事，瑞丽都出事了，你路上出事了。所以讲嘛，这种现在买料的成本太大了，你知道吧？这种卖也不赚钱。差不多了嘛，多多卖嘛，对不对？买料的太辛苦了。又不是靠自己。都是拿命在买料的，现在都是。又不是靠这一个料子赚钱，你这话讲的拿命赚买料子，你这吓人的嘛？真的是不容易啊！下次有机会你跟我讲，我多多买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我是真喜欢这个墨西沙的，不然我不会说这么跟你谈的，对不对？不是说32看不到，我也是想性价比高一点。你也知道我这边做同行生意，也是做同行生意，对不对？你价格高了，我卖给谁？可以吗？我问一下。喂。就你那个货呀，那个墨西哥有所罗威的那个新货，A 单，多少？28。28，那我问一下吗？一口价了，不加了。你刚才说是我买的。你听到声音了不？你应该听得到声音，应该知道是谁。什么？那我发给你看一下行，别弄错了。货太……我知道。我拍照片行吗？你拍。防万一嘛。好的。这样严谨。等着，这你哥太厉害了。不，现在矿区那边确实好乱的。是乱呀。我有一批货从缅甸发过来，本来按照时间来算的话，上个礼拜就要到了，我今天都还没收到，好麻烦啊。我这个是哪一天发的？8月6号，今天多少号？今天21号了吧？22。21了。10多天呢？那我给你们看一下，我自己从缅甸的货看一下。8月6号发的，到现在都还没收到，看到没有？也是缅甸过来的。对，按道理来讲的话是早要到了，但是到今天为止我都还没有收到。怎么说啊？哥讲了，他说，那你最高看吗？最高看看的嘛，最高看28，是最高看的，最高价的，真的是最高价的。加点吗？加不了了，真加不了了，美女，能加我肯定给你加。我既然说了一口，肯定是一口。拉价跟老缅砍价，那没意思嘛，浪费时间。所以我为什么第一口就给你开了20多万？因为我知道这料子是在这个价格，因为要这个价格他才能买得下来，品质也在，对不对？哥说这边的话最高看了，加不动了。你看吧，你看看本钱吧，差不多可以的话出一个。加不动了，你俩好好讲一下，就这个价。哥说你听。行，我是朋友，卖给他吧，开个车。OK。OK， 那就28啊。那这个墨西沙的啊，28我们就拿下来了，好吧？这美女。还是说实话，你说不好讲话吧，他就挺好讲的；你说好讲话吧，要磨叽半天啊。就是开玩笑啊。高袋子多少钱吧 ？OK。18，这料子可以的。那如果到时候可以吧？到时候切早呢，绝对给你发个红包。鸿运单头哈。这个怎么说？这个也谈一下嘛。说实话，就是这个我这个你可以看到，我真没给你喊价。这个手镯，说实话没有那个稳，因为这个要偏小一点个头。这料子，那还是有点村的嘛。我跟你说，后江的话很少有这样的实习的。我知道你这村很淡的，对不对？这料子切进去可能是别的底色，都有可能的。现在就是价格的问题嘛，我给你个65000吧，好不好？要问一下你哥。问不了，这价问不了。这料子有人出过价没有？给过的。给过多少？你给的比你肯定要高。肯定比我要高，你这话说的。不然我怎么说问不了呢？有别人给过的价的吗？加5000。一滴都不让你加了，咱们这个交情在这里。一滴都不让加，7万都不行啊。不是差那几千块钱，几千块钱无所谓了，马上过节了，就当给你买烟抽了。买粽子吃了，你别买烟抽了，我这动不动就买烟。买粽子吃，好的。7万5了，好吧，问一口了。他出过多少吧？他肯定没出过几十万嘛，那不可能的嘛。你刚说多少？20是吧？他不可能出个10、15、18嘛，对不对？那出了你早卖了，对吧？7万5嘛，问一口嘛。你看到12吧，你问吧。看多少？12。12不谈嘞，10以下嘞，这越搞越贵了。那你卖家呀？不管行不行，你问一下嘛，对不对？不行再说嘛。有没有卡尺啊？你是说那种卡尺吗？随便哪种卡尺，能量的就行。我看一下这个厚度。我跟你说，都被拿走了。我有。你在后面有啊？你这种专业的吗？这里有。6厘米啊。我丢，这可以打穿吗？这可以打对穿过来啊！看一下，
能看到啊，这可以打对出来，看到没有？这两个料子总体都很好啊，就看七万五能不能拿下啊。这美女身材很好啊。不行，真不行。啊？真不行。不行啊。嗯。这本钱这么高的吗？现在这料子有裂啊，美女。他以为说是我吗？但你要知道后江的话，说实在的啊，说别的，没事，后江有裂吗？很正常。我知道正常。所以讲这个实情就很难得。为什么说大家这个石头的话都愿意？再加一口了，好吧，最后一口了，八万，可以就成交了。我不是说加一口吗？八万的，二十八万都成交了，你这个小的你还不跟我换个豆啊？二十八，加八，36啊，总共，好吧。不要差一点了，你这个二十多万都成交了，这个几万块的，对不对？料子你肯定比我懂嘛。不讲这些，我们就讲这料子，就八万块钱的，成交了咯。刚才因为这一个料子嘛，对不对？这么难谈的吗？主要是怎么说，货确实还可以。我知道货可以，货不可以我不跟你谈呢。可以了吗？就这个价了咯，好吧，两个我一起拿走。十万拿走。嚯，真的？不加了，你再给你哥好好讲一下，就八万。放个漏咯，我那个都，那个我都给你加到28了，是不是？我是十万拿走吗？八万，要有性价比，我出手才快，我出手快，才有钱来给你买新货，对不对？我出手不快，央我手里我没钱买新货，怎么有下一单生意呢？不用看，不用看，我信你。你就刚才讲的大的28万成交了，然后这个小的8万块钱，你放漏也好，亏本也好，就当就这样嘛。好吧，就这样了，就这样了。好吧，不谈了，拿走，我打钱给你。你加个白卡吧。不加了吗？白卡叫你哥自己给嘛。这个料子都成交了，你少。我知道你。这个料子确实没什么。我知道你，这个他肯定会给你白卡的嘛，嗯、对不对？那你这个就算了嘛，对不对？我赚点钱也不容易啊，现在生意这么难做，像你说的。都不好做。现在瑞丽前几天跑到了那么多货，搞不好里面都还有我的，我现在到处在收，还没收回来。反正几个小目标没了，这一次1亿。对啊，投资都大了，我不知道现在里面有没有我的，我现在不知道，我现在在调，好多也还没回来，我现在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压力大了嘞，我这人觉都睡不着，所以说以后还是不能这样的，哎呦太烦了。 OK 了，行吧，行啊、嗯、可以，这美女格局就很大了，知道吗？我跟你讲，按道理来讲，这十万料子真不贵啊！你太会谈了，真的是。哎呦，你买了一个了，就不谈那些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就当方六了嘛。好了，那这两个料子就拿下来了啊。这个呢，大的这个墨西沙呢是28，这个小的呢是8万啊。然后两个呢都有机会去赌手镯，只是概率大小的问题，好吧？ Okay. 在这里呢，也要谢一下美女啊，嗯、美女。紫气东来啊！紫气东来，好命当头。嗯，这放里面吧。OK， 可以。OK， 好的，谢谢。拿的时候小心一点。好的。我钱等一下转你，没事，卡换。那么今天就先记录到这里啊！有喜欢刀哥的，或者说想了解更多翡翠圈知识的，点赞关注加留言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